主后2022年8月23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耶稣基督奉献家己。圣经咱做伙来读《希伯来书》第10章第1节到第18节。既然律法是得要来的好事的影，毋是好事本身的真相。所以，袂当一年过一年，继续用上款的祭物，互亲近上帝人得到完全。若是的，献祭的事应该已经停止啊，因为敬拜的人一遍就完全得到洁净，无阁有罪的意识。其实，逐年所献的祭物，只有会互人想起因的罪。因为牛羊的血袂当除去人的罪，所以基督来到世间的时有讲：祭祀甲礼物你无爱，毋过你有甲我准备身躯；烧祭甲赎罪祭你无介意。迄时我讲：上帝啊，我来啦！我来是要实行你的旨意，我的事有记载伫册呢。伊续落去讲，看，我来是要实行你的旨意。安尼，上帝废除前个，是要建立后个。耶稣基督实行上帝的旨意，只有一遍献伊家己的身躯，就够额，互咱得到圣化归上帝。祭司逐日徛伫服侍上帝。一遍搁一遍献上款的祭，永远袂当除去人的罪。毋过，基督只有一遍献赎罪祭，然后坐伫上帝的正边，听候上帝，互伊的对德做伊的脚点。基督通过一遍的献祭，互圣化归主的人永远完全。圣神嘛有对咱作证。伊有讲，主讲，遐日子以后，我甲因所要立的约就是安尼。我要将我的律法藏伫因的心内，写伫因的脑内。然后伊阁讲，我无阁记得因的罪恶甲过犯。既然罪已经得到赦免，就毋免阁献赎罪祭。耶稣基督奉献家己。根据美国出名的宗教学者、研究旧约圣经甲死海古卷的专家John Bogsma的研究，昆兰宗教社群隶属伫爱圣尼教派。大约伫马加比时期，有一群不满主流犹太教腐败情况的人。因决定退返去昆兰旷野，伫遐建立一个小型社群。这个社群大多数是单身的男性，因过着清贫的生活，坚持物品公用，拒绝私人财产，搁禁绝放纵肉体的犯罪。因认为有一条通往圣洁无瑕的途径。就是伫生活中有所节制，包括性行为，因为根据摩西律法，这会互人暂时无清气、无洁净。而且无瑕有完整也是完全的意思。换一句话讲，就是一个完美无瑕也是全然圣洁的查甫人，必须弃绝婚姻生活。这类人过着一种追求圣洁的生活，因困伫天然洞穴，厝内用来工作、祈祷、研修、抄写圣册、含食、用餐。根据考古的文献，昆兰社群的宗教领袖伫真侪项献祭和洁净的礼仪，向耶路撒冷的宗教领袖讲到，因为什么毋参加耶路撒冷圣殿活动，是因为
因无同意因的做法，搁劝耶路撒冷的宗教领袖也的军队因的做法。因认为圣殿礼仪甲献祭拢无效用，独独向上帝献上喙唇的祭，不停学乐甲祈祷，才会得到上帝的接纳。今仔日这段经文中间，希伯来书作者认为，按照旧约利未祭司的传统，祭司逐工徛伫侍奉上帝，定定献上同款的祭物，羊犅甲牛犅，总是牛羊的血，并无完全会当除掉人的罪，总是耶稣基督奉献。一摆永远的赎罪祭，就坐伫上帝的正边，也就是讲，耶稣基督明白家己所着罪，而且也已经完成伊的使命。上帝已经接纳耶稣的作为，一摆接纳永远有效。耶稣基督完成大祭司的使命，互上帝无搁纪念人的罪过。因为这个罪过已经得到赦免，人就免搁再为着罪献祭。希伯来书作者真有可能对困难宗教社群的教导有熟悉，知影因认为圣殿礼仪甲献祭拢无效用，独独学乐甲祈祷的祭，才会得到上帝的接纳。这款的献祭远比献上成托搁较有效，所以作者才会指出，耶稣基督会当拯救遐个照着伊来亲近上帝的人，因为伊永远活地替因求救上帝。不过，假使咱寻求罪得赦免，干那靠祈祷，还不足完全代替献祭，独独只有耶稣基督这位大祭司献上伊家己洗净咱的罪，才会真正取代献精生的献祭，会当赎及咱心灵的深处，互咱得到赦罪甲投放。默想耶稣基督这位大祭司献上家己的身体做祭，互咱圣化归主，我着怎样回应伊的恩典？耶稣基督这位大祭司献上家己的身体做祭，互咱圣化归主，我着怎样回应伊的恩典？做伙来祈祷，主耶稣，求你帮助我，会真正回应你献上家己做祭，互我通得完全的后代恩典。奉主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